一类人比较容易有这样的所谓的新冠症候群？太晚治疗，病情比较长，然后这个体质比较虚弱的人是比较容易有这个长新冠的一个症候群。中医好像对于这些长新冠症状的效果是很好的。那譬如说喉咙的这个问题，中医就有桔梗汤啊、辛夷清肺汤啊，就可以清理这个上焦热度。欢迎来到塔健康，我是丹妮。虽然 COVID-19 的疫情已经渐渐的趋缓，但是很多人呢还是有后续的状况，譬如说他觉得头晕啊、记不起来啦，或者是哪里酸痛、咳嗽啦等等。我们今天就特别请到曹永昌医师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中医对这些长新冠的症状有没有什么样的解决之道。曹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是这个长新冠的症状是已经很普遍，所以它已经变成一个算是一个定义的名词了吗？哦，对对对，这个不管是在世界卫生组织还是这个 eClinical Medicine 那边都有讲到说，大概可以列入长新冠的症候群，大概有203种。哦，这么多。对啊，它就是那它当然有它的一个定义存在啦。确诊以后3个月，它的症状持续2个月以上，然后再会持续1年，就是321这样子的一个原则。那它涵盖的系统非常的一个广泛，那其实就是包括一些神经系统啊、呼吸系统啊、肠胃系统等等的比如说包括头痛、健忘啊等等这一些这个比较神经系统方面的问题啊，呼吸系统当然就是咳嗽啊、久咳不愈啦、鼻子啊、痰啊等等这一些。那肠胃道就是胃口不好啊、吃不下啦，然后拉肚子啊等等，这个已经历行3年多了嘛，然后虽然已经后疫情时代了，可是很多人因为你后面才中奖的，现在还在受这个所谓新冠后遗症的一个影响所以现在也算是很困扰我们这个台湾民众的一个健康的一个问题。根据医生你自己的观察，或是世界卫生组织有没有一个统计，就是哪一类人比较容易有这样的所谓的新冠症候群？因为应该不是每个人都会有，很多这种所谓的长新冠症候群。这个当然你那个确诊的时候症状比较严重那它当然就是比较会有留下一些后遗症。那接下来你有没有第一时间赶快获得很好的治疗？那有些人就把它当成一般感冒，拖很久还不会好，再去看医生，一筛可能还是阳性那你就要先把它变成阴性，然后就继续，因为这个病毒在你体内太久了，等等才会造成这样子的情况。那接下来就是说体质比较衰弱的，像老人家那我记得之前刚开始的时候，很多人确诊以后还那个 ICU 病房住了还出不来，他就是那个血氧就上不来啊，他就会胸闷啊，会呼吸困难啊，这种人当然就是他就会比较会有这个长新冠的一个问题。那像有些人，譬如说什么嗅觉、味觉，那个也是困扰很久。那这种人，像嗅觉的人，他可能就是那个鼻子本来就比较不好，人家那个打喷嚏、流鼻水、鼻塞可能一下子就过去了，可是他的鼻塞就是比人家还严重。有人说跟你讲说，我都吸不到空气然后那个比较好了以后，我闻不到味道，然后就会有这样子的情况所以这种就是说会因人而异啦。不过原则上跟就是说太晚治疗、病情比较长，然后这个体质比较虚弱的人是比较容易有这个长新冠的一个症候群。所以这样听起来，还有生理的、心理的，对不对？有情绪上的吗？有，很多是可能有一点引发忧郁的一个症状。会。你想想看，中奖人就很忧郁，接下来拖那么久，怎么那么不舒服？接下来就是说，这个媒体在报道，大家也会怕，我会不会留下这种永远没办法痊愈的这个后遗症？不过这样听起来呢，其实如果是我啦，就是我如果 COVID-19 好了的话，那我可能过2-3个月，我还有这种症状，我可能也不见得会知道我是长新冠的一个症候群，我反而会觉得说，我是不是应该去看个什么头痛啊，看个拉肚子啊，所以就会就错医，对不对？对，会有这种情况，你自己可能会去挂一些专科，那其实这样子是
比较不好的。所以建议是挂什么科？所以一般原则上就是有这种问题，尤其是说你已经曾经确诊过，有一些觉得莫名其妙的问题的话，那在现代医学分科里面，你其实应该是在看家医科。家庭医学。对，因为他了解你的病史嘛，那你就不要直接去看什么专科，因为中医也是算我们自古也是大家的家庭医师所以看中医也可以。当然以现在的专科来讲，他们当然也是可以鉴别出说你这个应该是长新冠的一个症候群，可是就是可以避免少一种冤枉路，而且算是比较全面的照顾你疫情后的那个新冠后的一个健康。如果有这些长新冠症候群的朋友们，他去找中医的话，中医是怎么样去帮他做照护？因为我看了很多文章，就是人家说，中医好像对于这些长新冠症状的效果是很好的，要不要介绍一下？中医算是全科的嘛，那它有这个所谓辨证论治的一个问题。现在这种病人太多了，那我们接触到以后，你有这个新冠史，然后我们看这个，你有321符合这样子条件，我们就会在心里留下说，不能只帮你这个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我们还要存于说你这个是有一些那个 COVID-19 的病毒，还是残留在体内造成的这个所谓的后遗症这样子当然就可以得到比较好的治疗效果。那如果他已经有长新冠的这个症状的话，那他生活上要做哪些改变，赶快复原呢？应该怎么做？对，这个的确是很重要。新冠的时候就会发高烧，喉咙很痛。你喉咙痛几天1天2天就好了。现在痛不痛？不痛。一看他的喉咙，那喉咙红得不得了。但是他没感觉对，他没感觉这就是比较急就是那时候痛如刀割，什么痛的东西都痛不下去你没那么痛，你以为你好了你没有去处理它照理说你应该是在那时候，等于是已经就是之前要处理最急性期1-2天过后，你还是要继续吃药你不要以为说我2天以后我喉咙不痛了，我喉咙没事了，我就不去管它你可能就照常吃辣的照常吃炸的你不是火上加油吗所以很多像这种喉咙这种东西就是一个很明显的鼻子也是一样。为什么你会鼻塞？那为什么会有人到不闻香臭？那就是更严重嘛也是一样你那个鼻甲本来肿就鼻塞消一点点你以为好了就我们一看鼻甲还是肿得跟什么一样那里面的一些嗅觉神经当然会受到影响就是奉劝大家就是不要好了疤就忘了痛不要说好了解封了我们就一切呢你知道这个新冠病毒会困扰全世界3年以上你可能活到这么大你可能也没看过这么顽固的病毒嘛它能够影响这么久，那就表示它有它的难缠之处。我们要有正确的心态，正确的认识它。那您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有医过这样子的长新冠的病人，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的症状，然后我们中医是怎么帮他做调理的？那这种病人就算是非常非常的多。以现在来讲，那个大概10个病人里面，可能就有1-2个都是属于，我们就直接一看这个就是长新冠的一个问题。那譬如说喉咙的这个问题，那我们在中医在治疗这个，除了所谓的这个止咳化痰以外，那这个所谓的消炎就是很重要。那很多人就是怕那个抗生素消炎药吃太多了会伤身体所以他就是没那么痛了，他就不吃了可是还是很红。那中医就有桔梗汤辛夷清肺汤就可以清理这个上焦的热度嘛那像我们也有那个什么胖大海那另外就是像这个鼻塞刚才讲的辛夷清肺汤，它就完全塞的就不闻香臭。那除此之外，我们当然可能就会有这些所谓针灸这个就可以让那个一针这个鼻子就通等等。那这个对这个长新冠的症候群来讲，不管是内科的治疗还是这个针灸的治疗，都会有很有的帮助。自己也可以透过同样的穴位去做自我保健对。所以曹医师今天要教一些穴位吗？譬如说头痛那头痛的话，我们就所谓的这个太阳穴那太阳穴就在这个眉角跟眼角对过来的这个地方，这个有这个动脉在跳动的这个地方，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太阳穴。那这个太阳穴对头痛
就很有帮助。那当然大家都知道，头痛的地方有很多种嘛，这个长新冠很多都是这个所谓太阳穴的头痛，那当然还有头顶的这个头痛。那另外这个鼻塞，那鼻塞就有这个所谓的迎香穴。最近好像鼻塞不闻香臭的时候，就可以用我们这个按这里，对迎香穴。那迎香穴不是直直的按，效果可能会比较差一点点。那你就是这个上下搓，这个所谓这个法令纹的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再斜斜的搓，斜斜的顺着这个纹路去搓，那你就搓会觉得稍微热热的，那你就会觉得鼻子比较通甚至你多抽几下，可能鼻水还会流下来。搓的太那个的话，通的太过分的这种情况那另外还有我们的所谓的风池穴，那风池穴就在我们的脑袋瓜的一个后面，在这个中线盘开一个筋盘开那个发际这个旁边顶在我们的头骨这个地方这个东西也是这个风池穴那风池穴对很多那个头脑痛、头痛或是头脑不清楚的人很多人都会按这个风池穴，就是容易有健忘记忆不佳，就是新冠之后就突然间好像脑顿顿的这种。而且中医认为这个伤风头痛就是风从这边灌进去的所以要多按这里，而且要保暖这里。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鱼际穴那鱼际穴是肺经的一个穴道啦我们那个拇指的这一块这么大的就是鱼际肌，在这个所谓的赤白肉际这边是白白的，旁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这个鱼际穴这个是手阳明大肠经的一个穴道它因为大肠与肺相表里嘛所以它对那个肺热咳嗽就会很有帮助这样子。所以咳嗽可以按这边也可以或是那个你要退烧，你没有阿司匹林，没有那个退烧药的时候，紧急的时候是可以按这个鱼际穴这可以退烧可以如果还退不了，你可以放血。哎呦，这边血还蛮多的那还有这个所谓的这个神门穴那神门穴就在小指侧边这个地方，这个也是在赤白肉际这个地方那神门穴顾名思义，它就是一个安神的穴道像有些人这个长新冠他那个心神不宁焦虑恐惧或者是说这个症候的一些失眠睡不安稳等等，就可以按这个手的神门穴。是那另外一个就是膻中我们那个呼吸系统的一个后遗症，它就在两乳之间两乳之间横过来在我们的胸骨上面就是正中心。那我们中医讲说气会膻中，很多人那个确诊以后，他就觉得他常常吸不到气，他常常要吸一大口气，或者常常会叹气那这都是所谓胸闷气滞的一个就算是一个长新冠的一个情况那气会膻中就是可以把这个气给疏解开来所以对这个胸闷、呼吸困难等等的时候，呼吸系统的后遗症、呼吸不顺的时候，都可以按这个膻中穴。那我们可以多运动嘛？譬如说扩胸运动什么，就让它顺畅一点。对，虽然讲形看爸爸，爸爸你就是要把它那个有些就是往外伸展。对，有些人扩胸了以后觉得好像还不够顺畅，好像缺那么一点，它的 key point 就是膻中，这个按下去就对。对，你那个按一按，你就会觉得有点心宽体胖这里就是这个就会舒缓，像说一口气堵在这里的时候，就可以按这个地方。是，但我觉得这是大人可能比较好处理，就是我们自己会自我的保养看医生。那如果是属于年纪比较青少年或儿童，他如果得了这个 COVID-19，因为 COVID-19 也很多小孩子会得嘛，那他之后有这些症状要怎么办？那其实父母也可以帮他按就是一样的。那父母按呢，因为小孩子比较脆弱所以你可能用拇指比较有那个肉比较柔软，不要太大力就对，就这样子可以帮他揉一揉所以揉膻中也是小孩子的一个等于是养这个保健的一个做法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不管大人小孩有些人就会
瞪形看吗？这样拍哦，对对对，拍会得内伤，会不会？你不要拍得太用力了。这个也是一个，就是跟我们刚才按痰钟是一样的，拍也可以，拍让它气散，就不会气都堵在那里。是，所以这也是一个方式。就是说，我觉得现在呢，其实卫教不只是指给大人，因为长新冠没有什么年龄层区分嘛，不会因为年纪大特别得到，对啊，所以说对小孩对于家庭的一些照顾是蛮重要的。对，澳门选起来，除了自己以外，小孩子啊、老人家，这个东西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保健的一个效果。是，我想啊，长新冠症候群，因为它的症状就像医生刚刚讲，有203种，它林林总总实在是很多，而且就像它有分了4大类，就光神经类可能就不是我们能触及的，因为这个脑神经非常的复杂，然后我们能触及可能就是比如说有关咳嗽啦、呼吸器官的啦，还有情绪的啦，去解决它。那有些呢，就是该上医院还是要上医院，就是提醒大家去家医科这种比较全科的，或者是中医，因为中医也有很好的一个效果。对。那我想要就是这个后疫情时代，大家还是要懂得保护自己，让健康由内而外。那今天非常感谢曹医师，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